促进北光新病理，七情六淫七病情，单个完善中国法，医德良心天地知，阿红健康万谈。叫我一个苦命的身躯，流浪的人无处会渡家。这个节目是由中国医药大学中医学士李明哲中医师制作。每礼拜一到拜六，我李老师阿红诚恳现场主持服务，介绍中医医理、病理、药理，包括中药、草药、病理医案，以及着临床验香免费提供。对中医有兴趣，或者是讲身体未平安、腹肚定定咧做腰肚、心情未轻松、未顺遂的朋友，来，大家知识互相相交换。人讲见一事，中一智，先生显示主人福。无小气焰，互相研究，互相探讨，临床上的一个参考，敬请注意同好。网内观众朋友，如果无清楚、无了解，唔免客气，台北现场可能电话0229777138，台北现场可能电话0229777138，听阿红讲健康，谈中医药。新浪网站只拍阿红健康万谈，阿是耳边搁一个靠一个阿，红是公鸟红，红图大顶的这个红，二拍阿红健康万谈，身体要健康，电话赶紧拍互通。阿红健康万谈服务电话：台北0229777138，服务电话：台北0229777138，找阿红就可以。感谢你的收看，阿红健康万谈。叫着我，叫着我，黄昏的故乡不是在叫我，含着悲哀也有大目屎，盼我回去的声叫好无听。结婚啊，你若要去，请你带着我心情，送去予我的阿母，哦，唔通来袂去的。哦，各位亲爱的阿红健康万谈，咱这网友观众大家午安，大家红运快乐，大家好。如果讲咱这个阿红健康万谈，那么第二个这个单元，咱现场电话台北0229777138，现场电话台北0229777138。那么对传统的这个中医药有任何的这个问题，免客气，拢会当利用咱现场，也是讲无现场，拢会当利用咱台北电话0229777138，台北电话0229777138。那么免客气吼，咱这个节目是咱大家网友观众的吼，你爱什么款的这个传统的这个中医药，那么多一方面呢，唔免客气，拢会当透过咱台北电话0229777138，台北电话0229777138，那么做你甲利用过来。来，咱来即马讲探讨讲，咱要治扫，那么爱先了解伊即个病因啊。所以咱中医定定伫咧讲，就是讲
在临床上，每一个中医每一个中医师，那么伫临床上，伫辨证论治，拢一定爱辨病因甲病机。若无，你要安怎来选方落药？要安怎来家己？那么来医方来落药咧，对毋对？就是一定爱有一个根据。那么爱有一个根据，当然，这个根据敢若刑事咧办案的啊，对毋对？那么法官伫咧判案，对毋对？审理拢一定爱查出原因是安怎。这真要紧啊，对毋对？原因就即个人是若杀人，伊就会阵啊，人对方的阵啊尔，举一支枪，举一支刀，对毋对？就就家己咧扑啊，扑到尾活着伤，对毋对？无法度，伊全来甲抢伊的即个凶刀，无法度啊，伊就逼到安尼啊，好啊，就开始就刀杀着啦尔，就乱扑啊，伊就去扑着伤啊，杀了就乱扑啊，惊伊的阵啊，佫甲伊安怎哩？若安尼死是毋是？伊杀人，伊的即个动机就无共啊。伊杀人的动机是自卫啊，对毋对啦？安尼就无共啊。若咱讲咱即个中医治病，就是爱查明原因啊。原因伊就是这感冒，你感冒了，感冒一寡即个方法来医啊，对毋对？查出原因讲，伊这就是慢性病的哩。这问题是安怎袂好？伊这就是西药食了伤过多，人虚弱，人虚抵抗力低，病免会好，对毋对啦？所以爱查出迄个原因。甲伊的即个病机，伊的原因是安怎？过程是安怎？那么显示伊的症头是安怎？那么一般状况之下，慢性的即个扫，患者需要爱用即个止扫祛痰，减轻即个症状啊。但是有一寡慢性的即个扫症的即个患者，那么服用止扫祛痰的即个药无效，是安怎无效？当然啦，原因必有故哩，对毋对？必有因果嘛。那么需要爱查明即个原因啊。那么针对病因治疗，那么就会缓解伊的即个加扫。那么咱来讲变异性的即个哮喘啊，讲叫做哮鼓啦。若咧喘嗽，咱一般拢讲哮鼓啦，但是哮鼓在现代医学有几啊种哩。有的是心脏所引起的哮鼓哩，有的是肺所引起的哮鼓哩，有的是支气管，对毋对？发炎所引起的慢性，伊的即个喘嗽的即个症头哩，即种的哮鼓哩，所以伊这是一种以大扫为伊症状。潜在性支气管伊的即个哮喘，那么伫个囡仔比较定定看到的，因为安怎讲？因为囡仔抵抗力低啊，所以伊一扫去看西医，西医当然啦，看扫就一寡抗生素，对毋对啦？就直咧下啊，活若下着就好啊哩，若下毋着活害啊。但一声落去，煞变慢性的哩，慢性的就歹医啊哩，对毋对？所以伊的即个特点是刺激性的即个大扫，敢若扫了呢。那么发作会使讲
真平常，都定下咧扫，定下咧迄款诶吼。伊诶时阵尔，比较伫较激烈，吼，像像百里扫安尼，嘿，啊，咔咔咔咔咔，安直扫，对毋对？扫袂煞。大多数有明显诶即个诱因啊。什么诱因？就是感冒了后发作诶啦，抑是讲运动啦，著运动是好诶哩，但是毋是安尼啦。安怎讲？著去运动，即马一个迄个反风哩，流汗哩，哇，系啊，慢一开啦，著去感着啊，吼，慢一开去感着啊。那么这就是有诶运动所引起感冒去感着，吼，安怎讲？你运动门更只间开，吼，咱中医伫咧讲诶，那么寒邪都因为安尼都窜入去啊，你，哦，若安尼你都着啊，你都搁再复发啊，你，吼，有诶是算讲吸一寡冷诶即个空气，吼，都会发作啊啦，吼。或者是讲有接触即个花粉啊，吼，还是讲一寡即个，吼，咱讲诶时阵尔，伊即个垃圾啊啦、红白沙啦，吼，即种诶，甲有一寡即个食物所引起诶，讲叫做过敏，吼。所以西医伫讲啊，你这食物过敏啊，吼，所以这个虾骨就压起来哩，哦，这是安尼生啊，哦。那么为实讲，就是讲咱这个咱讲叫做这个食管啊，哦，食道就对啦。哦，食道，那么有诶是反流，就是讲有诶吼，也会什么呢？会引起泛酸啊，哦，伊即个就是会什么呢？所以咱讲，即个胃诶即个物件，吼，也倒反伫咧脑诶遮。那么若是安尼生？那么胃液反流、反复来刺激，刺激到上呼吸道，你导致甲慢性的这个咳嗽。有种是老大人比较较定定看即种的这个情形，所以西医讲叫做食道逆流啦，食道逆流。那么伊即个凌晨，伊的即个特点是阵发性的即个咳嗽，哦。那么伊暗时伫咧困的中间，或者是讲倒位的即个状态会来发作，比较较严重，吼。那么你是伫咧做工课的时阵，有咧震动的时阵。甲徛调了后，即个症状就会较减轻。这就是表现讲，咱人咧倒的，即个气血当然都拢较袂顺。咱人爬起来有咧行煞，对毋对？有徛调的，伊的即个气血，伊的即个运行就会较好。所以有即种的即个情形。那么医除外，患者有一寡无共款程度的即个胸骨后壁啦，吼，会感觉安尼阵会痛痛，这就是安那，这就是逆流，食道逆流，神经会影响到后壁较才疼。那么有诶会火烧心啊，烧烧啊，的即种感觉。也即脑遮下面遮感觉无爽快哩，这就是
我拄仔伫咧讲诶食道逆流的一种症头。那么若是用过胃镜检查，甲用过即个食管pH 的即个检测，会当明确来了解，来诊断。咱来讲心源性的即个家扫，即拢是西医的即个病名吼。所以咱阿红所伫讲的，拢来自于大陆的即个资料较济啊。因为阿红过大陆，阿红是中国，会使讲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家中药管理局。那么我是核定考试及格的即个中医师吼。咱台湾无啦，咱台湾无名，对毋对？那么咱讲即个心源性的即个家扫，那么有一寡即个心脏病的病人，会出现了到心脏功能不全的时阵，那么上届起初定定有慢性、持续性的即个家扫。若是倒咧，若是用过倒咧平卧位了，或者是讲，若做较忝的时阵，哇，即个扫就会加重，就会较频繁，扫就会较频繁。同时有一寡胸部的闷啊、呼吸的困难啊，严重的，就是练的时阵扫甲的时阵面红光光，甚至扫甲的时阵喙烂泡、痰烂安尼拢规个。所以被逼，都爱爬起来坐啊，无就强要鑿开去啊，无起来坐就惊会死去，是毋是啊？都开头直直要鑿起来当然爬起来坐就较好啊。那么经过身体检查，伊两边的即个耳底有听到以及精密的即个湿性的即个漏声啦。那么当然，这是西医所用的，那么叫做听诊器。人大陆拢有咧用啦，咱台湾嘛是有啦，真少人咧用迄啦。都安怎？都有迄种台湾双主修的，中医学，西医学，迄才有可能讲伊会举一支听诊器安尼，第一甲你听胸部、心脏。较才偏顶遮，看这个声音是毋是有正常无？那一般的这个中医无啦，一般的这个中医无啦。人伊大陆中西结合的都有啊，因大陆的这个中医嘛无咧用听诊器，咱台湾抑搁较无咧用啦。你若是讲，中西医的，伊双主修的嘛有诶嘛无啦，因为因管系啊，对毋对啦？所以台湾是安尼卫生署规定啦，你若要看中医，就是拢全部爱用中式的啦。若要看西医，就是爱用西式的。伊即马就是安尼，但是即马已经无迄个。中西医双主修的啦，咱台湾就是你要向西医的，就是西医的；你要向中医的，就是中医，无迄个中西医的啦。所以安怎讲？因为咱台湾，我常常伫咧批评啊，咱的即个制度都无像大陆的即个中西结合的制度哩。所以是安怎？中西医的即个学校，中国医药学院较早。中国医药学院即马改中国医药大学的，是安尼即马了后，
你要学西医，就是学西医；要学中医，就是学中医，无迄个中西。所以即马拢一直拢是7年。较早双主修的爱读8年，西医加11年，所以才有8年。来，咱转来主题。要主题进前，我看先休困一下啦吼。来，听2首仔歌，小等才搁转来。来，为你想，替你想啦。真希望会当接受你的爱，你的要求，想着阮的歹环境，我这款的模样，最好是陪伴你饮酒，陪伴你歌来唱。不敢来表明自己的主张。请你免担忧，我是为你想，替你想，不是有心去抓你爱的要求。真希望会当接受你的爱，你的要求，想着阮的歹环境，我这款的模样，最好是陪伴你饮酒，陪伴你歌来唱。不敢来表明自己的主张。请你免担忧，我是为你想，替你想，不是有心去抓你爱的要求。长路旅行，一路顺风回故乡，在港口摇来摇去，大笑转过迄年。想情日路口海边，古拉斯拉一杯酒，在酒店里找袂见马多罗斯，情也醉。岗顶再三反对。
风微微，石头烧了无人影，声相对，兄兄小水讲话，糖蜜甜。五彩色的风筝引阮踏入爱情池，我一笔记伫过去是你路头好一场。工顶早三反对。阵来心情摇动，你无你心上人，送阵去小白彼时双人心相悲。不敢辜负我迄日饮酒介绍阮心意，看天星茫茫大雨，叹我月娘看平年。工顶早三反对。阵阵吹来，花多么可爱。我时常向清风诉说情怀，时光不停地流，一去不回来。你曾经告诉我。珍惜你的爱，不会忘怀。树上的一滴花，开得多么可爱。花儿谢，花儿开，谁能明白？时光不停地流，一去不回来。你曾经告诉我。光阴不再来，如今我已了解，对我那样关怀。我要珍惜你的爱，不会忘怀。时光不停地流。一不回来，你曾经告诉我，光阴不再来。如今我已了解，对我那样关怀。我要珍惜你的爱。不会忘怀。
过来，咱继续搁转来现场吼。你即马所收看节目是阿红健康漫谈。那么这个节目是每天拜一到拜六，下晡时4点开始到6点。依然是由我李老师阿红、成坤，甲咱网友共同来探讨传统的这个中医药。那么，咱这个单元，甲咱网友探讨研究，就是讲有诶扫，那么医生就赶紧甲你止扫。那么在中医，这是毋对诶，毋是讲诶时阵你扫我就赶紧甲你止。咱中医毋是抄西医啊，你疼我就甲你止疼你。你发烧，我就甲你退烧哩。拢西医拢用即步哩，是毋是安尼？你甲想，是安怎有诶囡仔，那么挂急诊诶发烧，一个入院落去啦尔，奇怪哩，电池一个掉落去，药一个迄落，烧就退啊哩，即马第二工踮咧病嘛是真顺啊哩，囡仔就看安尼都嘛是真好啊。医生就讲出院啊，无问题啦，囡仔会当出院啊，出院哇，一个转来啦尔，有诶都袂超过1工诶，哇嗨啊，伊搁咧发烧啊啦，当然就赶紧诶，时大人疼囝你就知影，囡仔若发烧就赶紧诶，都毋知就无法度啊，知影较紧诶吼。赶紧诶，叫车，赶紧诶，来倒一间病，人伊都拢嘛咧迄间，对嘛较惯势哩，拢安尼啦。人伊脚愈地拢伫遐哩，人伊即个囡仔都啥物款镜头，人伊较知哩，就去迄间啊，殊不知啊，即间医生就是拢见招拆招哩。你若发烧，我就甲你退烧哩。这就要注意诶。咱中医毋是安尼啦，咱中医你若是讲看即个中医你伊若安尼生这医生绝对无，这绝对会算安尼无番食诶啦。逐个嘛拢走了了，看中医毋是像西医啦，看中医你若讲。亲像西医咧用激药啊，西医会当用激药哩，对毋对？你听我就止疼互你，是毋？就是安尼生安尼类固醇诶哩。咱所知影，西医诶类固醇会食甲变安怎？食甲变月亮脸啊，对毋对？牛颈肩啊，对毋对啦？甚至会大箍啊，迄有诶，我都。有几个一寡迄落伊讲，哎哟，我都当时哪有遮大箍？我都因为安怎入去了后，搁来着大箍哩。咱所知影，西医止疼即马上解迄落仙丹就是啥？就是类固醇啊，对毋对？所以咱中医看病袂使讲看若咧扫，就甲止扫，这绝对拢毋对。所以咱中医爱查出什么款的情形之下，咱即马伫甲大家讨论。那么拄则咱有讲即个心源性的即个咳嗽，咱即马就继续。来讲这个慢性的这个鼻道炎，我讲这个倒是要相信，慢性的鼻道炎会引起嗽，这个未经意会哩。我甲你讲，那么慢性的这个鼻道炎患者由于什么？由于迄个鼻腔分泌物的增加嘛。
所以向后壁的倒流啊、倒流啊，所以咱有若讲倒流，大家较知影啦，鼻水倒流对毋对？哦，中医嘛是有安尼讲啊，西医嘛是有安尼讲啊，对毋对啦？所以原因就是啊，若是得到鼻道炎的人，就是啊，分泌物会加较侪嘛，因为伊鼻道发炎嘛，所以刺激到伊周围的一寡即个神经啊，所以分泌物啊就会做出来啦。做出来了后，当然伊要走去倒，当然是为脑的啊，啊，就是安那，就是引起倒流啊，流对脑的啊，对毋对？若无就是为头前偏为头前走出来啊，啊，若无就是为这脑落去就透腹肚的，所以分泌物会增加，所以倒流，流伫啥？流伫脑后的啊。当然，脑后有一寡物件去拄着的，啊，要安怎？当然会刺激脑后周围的这个神经啊，对毋对？就是安尼咧扫啊，啊，若甲安尼，你著甲指扫，敢有效？无效。哦，所以引起激烈的这个扫。那么病人有真明显的这个脑部，敢若有物件伫咧遐，敢若痰咧，安尼都看着都怪怪就对个啦。这是较特殊，伊的这个分泌的，啊，伫咧扫，伫咧扫，哦，啊，那么伊若是倒的，迄就是透早爬起来会较严重，扫会搁较严重，哦。那么意思话，病人定定感觉讲头壳会疼啦，头壳会戆啦，吼，啊有真多的即个算讲偏啦，迄就是讲偏有老人安尼啦，安尼高高啦，吼，即种的即个情形。那么经过检查的时阵，会发觉讲病人伊的喙甲伊的脑后中间有一寡黏液，就是有一寡敢若痰即种的即种的情形啦，吼，甚至有迄个敢若脓性的即个分泌物啦，就是讲较渴安尼，较浓即种的即个分泌物啦。那么然后伊的即个壁欠一寡即个光骨啦，那么呈现出五两照样的即个改变啦。啊，那么鼻道伊的即个所在有真明显齿会疼。那么鼻道经过 X 光，啊，那么来检查翕片，会当帮助即个诊断。当然，在大陆是中西结合，所以咱甲咱网友共同探讨的，就是中西医伊的即个合参。过来若是肿瘤啊，肿瘤会引起扫，安那会袂？咱中医伫咧讲的五脏拢会引起扫，哦，五脏拢会引起扫。那么肿瘤毋是干那讲气本身生瘤原发性的即个瘤会扫，而且全身躯各所在的即个肿瘤，那么一旦发生细胞的即个脱落，就会转移到肺部，而引起的加扫。那么所以有真侪无容易发觉的即个肿瘤啊，那么往往是大声伫咧肺开始来扫，扫才发现讲，这个肺都有问题啊。在西医就是拢安尼发现啦，这就是癌症转来到肺的嘛，才被发觉到哩。这是有关扫。过来就是胸膜的一寡即个疾病嘛引起扫，比如讲胸膜发炎啦、胸膜炎啦，或者是讲伊的即个
胸毛受到刺激，譬如讲自发性的即个气胸，气胸的时阵，那么当然嘛引起的即个嗽。再来精神性的即个家嗽，那么精神性的即个家嗽是一种的真少看的即个大嗽，伫个发病率是比较较低啦。即种的即个客数是较少，但是嘛是有即种的即个嗽。有当时啊，有看到一寡年轻，甲一寡即个儿童。那么患者拢有明显的即个焦虑啦、烦恼啦、暴躁啦、等等遮精神心理的一寡即个因素所来发生。那么即类的即个家嗽的即个防治，重点是加强精神心理的即个调节啦。意思就是讲心情要放较轻松的啦，有啥物压力安尼尽量来甲排除啦。即个精神上的啦。算讲压力啦，种种的啦，那么会伫咧即个基础上，适当来加以神经营养的即个营养剂啦。那么讲营养剂，就是我拄仔伫咧讲，这是拢中西结合的，伫咧做治疗所来讲的一寡即个名词啦。所以若是安尼生，当然会减轻即个伊即个安慰安慰剂就对啦。我拄仔咧讲的就讲创啥都放较轻松的啦。你你压力大尽量安怎啦。那么医生来甲疏导疏导，那么效果会更较好啦。当然你若是靠药会使会啦，只要你药好，我认为讲迄毋是问题啦。有诶就是安尼，药家己无好。就摕你著压力大，什么遐啦。有诶时有诶就是性，即种性你搁安怎嘛无法度。所以有诶就是即个性所引起诶一寡即个病症，那么当然啦，你要安怎解？人讲诶时阵江山可改咧，性质就难移。情形是这样。那么药物性的即个家嗽，药物性的即个家嗽，就是讲食一寡抗高血压的即个西药啦，譬如讲的时阵卡托普利啦，抑是讲伊拉普利等等遮，这是西药的即个名啦。这在中国大陆，伊就翻做我拄仔伫咧讲的遮啦。台湾我毋知啦。那么血管紧张素转换酶来抑制这的即个副作用啊。因为伊若忘过这拢会副作用啊。你有诶食高血压的即个西药会副作用呢，毋是袂呢。咱即摆咧讲就是安尼生啊。所以伊食西药就是有副作用即个歹处，而且伊阁有习惯性即个歹处。而且阁有抗药性即种的歹处，即个西药会使讲，若有去了解西药，逐个就拢知影。有去食着西药所引起的即个副作用的，这有诶就拢知影。有诶本来就无即个病，但是诶，像食药食到尾，我即种病走出来啊，就是安尼生啊。所以症状。有一寡即个较特殊的所在，就是安那大嗽，就敢若伫嗽。那么暗时嗽较严重，日时就较轻啊。那么有诶老大人，有一寡遮诶患者，有诶大嗽诶即个症头，那安尼搁较突出。安怎讲呢？那么一旦来确实诊断是降血压药所引起的这个家嗽，那么有诶轻呢，当然医生知影，当然伊这药就爱减轻啊，对毋对？一个减轻就有啊，嗽就
较无遐严重啊你。所以若安尼生，即个西药都爱减啊你。那么当然，那么都爱医生都爱重新调整伊即个药啊，就是啊，即个药伊就袂食啊，食了就是直直扫啊，这就是西药即个副作用啊，要安怎？就是爱调整降血压的即个药啊，才有法度通互即个扫看会当好去袂啊？因为安怎讲？因为即个扫就是食西药来的啊，对毋对啦？所以若是持续假扫，尤其是超过2礼拜慢性的即个假扫，那么千万就莫伤过，来草率啦，毋通马虎，那么家己去买药啊来食啦，我一个朋友就是安尼，当然啦，伊就是讲要安怎讲，即个有诶看医生贵啊，搁麻烦啊，是毋是？著附近诶阵安尼啊，西药房诶边边啊，人讲西药房诶有这师咧，袂输医生呢。参像倒伊啊，某一个所在你甲看，若感冒人拢吵，人伊也无爱去即个病院去看，人伊就干那要去药店去摕药啊，好，阮搁排几日啊。若流行性感冒好，迄间都你做伊甲看，拢排到后壁，排到呢迄个边仔出来，逐个要去甲摕药啊你，即马讲你安怎？我著10片6片水啦，小可扫啦，好，伊就药啊，就甲你捡去，OK， 偌济偌济，安尼啊，简单啊，也免搁参病院，医生着搁量血压，着搁量悬，着搁迄款诶，对毋对啦？人伊也免，人伊就人吵你，这就是表示人迄个药剂师也好啦，人伊着咬你，对毋对啦？也免咧参像讲病院啊，着搁去翕一个胸部的电光啦，抽一个血，人伊拢免，对毋对啦？人伊甲讲诶，我啥物款诶镜头，好来，人伊药甲你捡，包诶好，安尼真简单。人安尼人吵，你要安怎讲？你有一寡大牌医生，都无伊安尼啦。老实讲诶，咱莫讲所在啦。我咧讲若有人听着知影讲，迄个所在。就知影，就是啊。即马最近是有啦，较少人，嘛是有，袂输病哦。伊诶患者人客袂输病哦。所以会阵安尼，毋通讲会阵安尼，去互疏失去啦，去互疏忽去啦。意思都爱慎重，那么一定爱去看医生啦。但是这是一般人咧讲的啦。我拄仔咧讲人伊就无爱去看医生，人就要看药剂师啦，对啦，是毋是？这你要安怎讲？这你卫生单位的你要安怎讲？对毋对啦？你叫人讲去爱去病院去看医生，对毋对？人伊就敢若毋咧。人伊就敢若讲即间药房真牛，对毋对？我也讲2句啊，咱尔搁紧，人药啊摕转来，都食无偌久，人都好去啊，对毋对啦？那么在医生的即个帮助之下，当然查明真相啦。这是咱一般即个算讲正规的啦，就是安尼先。咱时间也已经到，无就到这做结束，期待下次会。讲这个网络，讲这个时间继续收看阿红健康漫谈，再见，拜拜。甲我，
在空中相会。